进入4月以来，美国与菲律宾之间的军事联演一个接一个。先是美澳日菲4国在南海海域举行名为“全面”的海上联合军演，紧接着美菲盾牌24联演日前在吕宋岛展开。特别值得注意的是，此次联演中，美军首次在菲部署中程导弹系统，而美菲之间年度最大演习“肩并肩”也将于下周开启。目前，大批美军装备已经抵达菲律宾。日前，美国陆军联合太平洋跨国战备中心主导的美菲盾牌24联演在菲律宾吕宋岛展开，多达3900名美菲陆军参演。据悉，演习共分2个阶段，第一阶段举行一系列作战任务规划与专业技能交流，第二阶段共投入1500名美军与1800名菲军，在城镇与丛林环境中执行巡逻、扫荡、阵地防御、空中突击与单兵反装甲武器射击训练等科目。本次演习最特别之处就是美军新成军的第1多领域特遣队导弹连首次被派遣至印太地区。该特遣队所属的远程火力营已在今年1月完成了第2支操作陆基中程导弹的连队编组，将于吕宋岛北部的全领域作战中心指挥管制，验证防空、反舰与远程对地打击能力。除了第1多领域特遣队首赴印太外，美国太平洋陆军司令部于当地时间15号在其官网发布消息称，美军首次在吕宋岛北部部署了具备中程打击能力的低风导弹系统，并宣称这一部署具备里程碑意义。消息还指出，该导弹系统从美国华盛顿州的路易斯麦科德联合基地出发，搭乘美军 C-17战略运输机，在15小时内飞行近13000公里后抵达菲律宾。据美国突发防务网站报道，根据中导条约，美国曾同意不开发和部署射程在500公里至5500公里之间的陆基弹道导弹和巡航导弹，但在2019年，时任总统特朗普宣布美国退出该协议。作为美国中程导弹的最新成果，低风系统将弥补美国陆军中程火力的空缺。从它的能力来讲，射程可以达到1000到2000公里之间，属于中导的范畴。它的射程比较远，威力比较大，精度比较高，对整个地区的控制能力应该说是比较高的，可以具备很强的威慑能力。美菲年度最大规模的例行演习肩并肩也将于4月22号到5月10号在吕宋岛巴拉望岛举行。2023年的肩并肩演习共有 1.76 万人参加，包括美军 1.2 万人、菲军5000余人、澳大利亚100人。而今年的演习规模预计将超过去年，成为史上最大规模的肩并肩系列演习。从目前透露的情况来看，演习科目将包括两栖作战、实弹训练、城市作战、航空作战、反恐、人道主义援助和救灾等。此外，网络战与信息作战也将是演习的重点内容。值得注意的是，今年参演国除非美澳之外，日本也将改变以往以观察员身份参演，正积极协调准备派遣实际兵力参演。去年11月，日菲2国政府就启动互惠准入协定谈判达成共识。该协定一旦签署，将更加便于日本自卫队同菲军的人员往来。此外，在日前结束的美日菲3国领导人峰会上，三方就安全合作进行了多方安排，包括美日2国将继续支持菲海岸警卫队能力建设，建立三方海事对话机制，3国国防和海上执法力量还计划于2025年在日本附近海域开展联合演习等。另据菲律宾媒体报道，距离中国台湾岛仅140多公里的巴坦群岛也有希望继续成为今年美菲肩并肩军演的演习地域之一。有消息指，美军近期还计划在该群岛新建港口。最近一段时间以来，菲律宾在南海问题上屡屡制造事端，甚至还跟随美国步伐，在台湾问题上指手画脚。有分析指出，此次借助肩并肩联合军演，美国将持续把菲律宾打造成西太平洋地区的前线军事投送基地，或将对地区安全稳定局势产生不利影响。在菲律宾的话呢，加紧靠向美国，并出让一些地方给美国建立基地，扩大美国在菲律宾的军事存在以后，应该说逐步形成了美国亚太战略中的一个不可或缺的这样一种伙伴。对于菲美的军事合作，中方已经多次表明了严正立场。在17号的中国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林健表示，菲方应该清醒地认识到，拉拢域外国家在南海炫耀武力、挑动对抗，只会加剧局势紧张，破坏地区稳定。
试图引入外部力量来维护所谓的自身安全，只会导致自身更大的不安全，甚至沦为别人的棋子。我们敦促菲方停止在海上的滋事挑衅，敦促有关越国家停止在南海挑动对抗。